同学们好，欢迎大家来到大学日语课堂，继续我们的日语学习。今天我们继续来学习第十课的相应知识点。今天我们要学习的是格助词、复助词、表示、从和到的说法。在日语里面，表示从我们用から，接在时间名词后面，可以表示动作。或者状态发生的时间的起点，跟它相对应的到，我们用 made。made 是一个复数词，接在时间名词后面，表示动作、状态发生的时间的终点，相当于汉语的到。而日语是一个黏着语，那么大家很清楚，这个 kara 和 made 就接在时间名词的后面。而 kara 和 made 在使用的过程中，我们可以把它分开使用。我们只说时间的起点或时间的终点，我们也可以把它连接起来，从什么到什么，表示时间的开始和结果。所以，大家一定不要把它认为非得连在一起，也可以单独使用。下面我们看一些例句。森さんは昨日9時から6時まで働きました。小森昨天働きました。昨天工作了多长时间？从9点到6点。9時9点是他这个働く动作开始的起点，所以用9時から。工作到了动作结束的时间点，六時，所以六時后面加まで。翻译句子我们可以用成：森さんは昨日九時から六時まで働きました。小森昨天从九点工作到六点。同样，这些句子如果进行提问的时候，我们在它的から和まで前面替换成表示时间的相应疑问。例句：授業は何時から何時までですか？我们上课从几点到几点呢？回答说：8時から12時までです。从8点到12点。再我们进行提问：夏休みはいつからいつまでですか？から和 made 表示时间和空间的起始点，而这时候你的提问是一个不确定的时间，我们可以用什么时候？我们之前学过，いつ表示不确定的时间，所以可以用成いつからいつまでですか？回答我们可以用具体的时间，7月25日开始到8月30日。结束。7月25日から8月30日までです。有关数字的学习我们在前面学过，希望大家在这一课里面一定要多进行替换练习，把数词时间掌握好。刚才我们说到了から和まで表示时间的起点和终点，同样它还可以表示空间的起点和终点。から、まで接在表示场所或者方向的名词后面，后面表示移动的动词，有行く、来る、帰る、去、来、回来。所以这时候我们要说到的意思就成了从什么地方到什么地方，这样的意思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例句。李さんはどこから来ましたか？から前面接到了表示不确定的场所どこ，那么这时候的意思就变成了从哪里来。回答说中国の上海から日本の大阪へ来ました。从中国的上海到日本的大阪。中国上海是
动作、地点的开始点，所以上海后面用から。去或者来到日本，这时候我们可以用え，也可以用まで。下来我们做一些连词成句。11点、7点、睡觉。我们想要用到的から和まで把它连接起来，这时候就变成了11時から今朝7時まで寝ます。从11点到今天早上7点睡觉，那指的是晚上11点。再比如说家から学校までバスで行きます。从家到学校坐公共汽车去。家表示你动作的起点，学校是动作的终止点，所以から和まで既可表示时间，也可表示空间。比如例句，銀行は何時から何時までですか？银行从几点到几点上班呢？9時から3時までです。从9点到3点。这个句型的提问我们就可以用成名词句。何時から何時までですか？回答也直接用成9時から3時までです。用成名词句就可以了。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相应的练习。这个练习是一个助词填空，大家一看应该也比较清晰。午後、下午、勉強します、学习。疑问句前面有了何時、何時，那应该想提问的是下午从几点到几点学习，所以这时候应该前面是动作的起始时间，何時から，后面是动作的终止时间，何時まで。所以午後何時から何時まで勉強しますか。第二个例句，山田さんはどこ来ましたか。后面的动词是来，所以它的前面应该是它的空间的起始点。山田从哪里来呢？山田さんはどこから来ましたか。最后一个句子，学校なんで来ますか？学校怎么来的？在这已经到达了学校，所以前面学校应该是一个终止点，用成まで更好一些。我们可以对照一下答案。午後何時から何時まで勉強しますか？第二个，山田さんはどこから来ましたか？最后，学校まで何で行きますか？大家可以确认一下自己做对了没有。通过这个小练习，大家也要清楚，から和まで既可表示时间，也可以表示空间，分别表示时间和空间的起始点，可以分开使用，也可以连接使用。这就是我们今天学习到的助词的相应应用。今天的学习就到这里。